嗨，大家好，我是丽丽，我今年9岁。我很喜欢学习中文，因为我觉得中文非常有趣。今天我们一起学习一个有趣的中文故事吧。你们喜欢动物吗？我非常喜欢动物，尤其是喜欢狗和猫这2种动物。所以我今天要讲一个关于猫和狗的故事。这个故事叫做《小狗爱小猫》。我选择这个故事是因为故事内容很有趣，同时这个故事也告诉我们一个道理，那就是当我们懂得退让，懂得用积极的言语去对待彼此时，我们就会生活得平静而幸福。好，我们开始吧。小狗爱小猫。一只小狗过小桥，对面走来小白猫，2个面对面，谁也不让道。小狗说：“快给我让路！”小猫怕小狗。小猫说：“快给我让路！”小狗怕小猫。桥那边来了好多狗，桥这边来了好多猫。小狗们大声喊：“小猫怕小狗！”小猫们大声喊：“小狗怕小猫！”吵到天黑还在吵，谁也过不了桥，谁也不能去睡觉。这可怎么办？这可怎么好？牛阿姨跑来了，教小猫们说：“你们喊小猫爱小狗。”又教小狗们说：“你们喊小狗爱小猫。”大家使劲喊，喊着喊着不喊了。小猫们不再生气了，小狗们也不再使劲吵。小猫小狗都让路，小狗小猫过了桥。森林里静悄悄，大家都睡了，变了一个字，一切都变好。故事讲完了，我希望大家都喜欢这个故事。我们下次见，再见。